哎呦，这大白天的都在工作，谁还在停车场？哎，你看这一帮人像不像一群秃鹰？对了，上次面试都过去这么久了，怎么还是没有消息啊？杨哥，你在公司有没有打听到什么？哎呦，且等着吧。我跟你说啊，等面试过了，还得搞背景调查，麻烦着呢。还要背景调查？那肯定的。像我们鼎华这种企业，很多项目都是保密的。哎呦，实话跟你说吧，人事部主管这个位置，我是志在必得。哎，不过咱们鼎华还有很多其他的招聘岗位，到时候我亲自安排你进来。行，谢谢杨哥。杨哥，到时候我……别到时候了，你那个什么，别看，我这发型挺好。好，挺好。那我走了啊，给你发。还在开发部是吧？是。再见。那个大家都很辛苦啊，那个辛苦大家，辛苦大家。你也辛苦。再次感谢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啊，谢谢大家。那我们也走了。好的，再见，再见，谢谢，再见，谢谢，谢谢，再见。好了，那我先告辞了。谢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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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。杨总，老马，你来了。请节哀。从公司辞职的原因你很清楚，现在没有任何能力，也不可能再帮你什么忙。看你还是多心了，我的确是来帮忙的。按时吃药是对的，听话的人总能活得久一点。谁也不想生病，都是身不由己。我想想也没什么，大不了就是一死。想明白了，也就不怕了。你这话说的不对。难道你真舍得留下你的2个宝贝女儿，就这么走了吗？你说什么？的人吧，这脑容量它早就满了。你这油嘴滑舌的本事倒是跟马上一样。团队，嗯。哼。
行，那就先有这些。好的。啊。服务员，先生有什么可以帮您的？你们老板在吧？是我们服务有什么问题吗？啊，没有。我跟你们老板是好朋友。请您稍等。好，谢谢啊。啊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我是杨迅，苗飞小苗总的特助。哦，你好。咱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啊？哎，您这会儿忙吗？不介意的话，咱们坐下聊一会儿。可以，可以。好，您先坐。好，请坐，请坐。您找我是不是苗飞有什么事儿啊？是这样的，苗总呢有段时间没来公司了，我们大家都很担心他。他现在这个情况呢，我们也不太方便直接给他打电话问，所以想向你了解一下他现在的状态。您真是太有心了。应该的，我是他的特助嘛，这关系肯定比其他同事要近一些。菲菲这个情况，我也的确是挺担心的。昨天在葬礼上见到她，她的状况的确不太好。确实是，我看到他最近也是特别憔悴。这样吧，我这几天正好是要过去找她，然后在她家住几天，陪陪她。你要是有什么要问的，我可以帮你转述。哎呦，那太好了。那方不方便留个联系方式啊？可以，那咱们加个微信吧。哎呀，太好了，那我扫您一下啊。妈，土豆几个够啊？